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就是我发烧咳嗽，解决这个问题。哦，天上那个虎球啊，好多啊，好多啊，从天上飞过低空飞过好多虎球啊，低空飞过现在呢是冷热交织在一块虎球经过的时候是发热，是那个虎球然后呢虎球经过的时候又发出风来，风来又是受冷，所以呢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所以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到底谁占上风呢？哎呀，也看运气了，你用数学家也计算不出来，哪个路段意境上一定是发热，还是意境发冷那没法预算的，走出来什么样就什么样也就虎球刮穿过的时候，它带着热量，当然它有刮过去的时候又有风你说你说我不担心这些我不担心这些。你说我刚才在说呢，要唤醒地球人的话，必须要下点功夫。刚才还在说呢，要唤醒地球人，必须要下点功夫。对呀、这些都是我也在这个承受范围里边。我也在这个承受范围内。现在知道了吧？那个你说那个发热，然后咳嗽就是一会儿热一会儿冷热就是虎球过来了，冷呢是虎球飞过来的时候还带着风，是带着风。而且我前面的临牌当中讲虎球飞过来的时候，可以控制有虎与没虎，也就是说，冷风的话，咳嗽冷风的话，往往是没虎的时候，那个虎球有没有虎，它是能控制的大神能控制的，所以呢，应该来说那个咳嗽是风引起的，这个风呢，往往是在冷风才会引起咳嗽嘛，热风一般来说不是引起咳嗽所以说是一会儿有虎球有虎，一会儿没虎，一会儿热占主要地位，一会儿是风占主要地位你明白了明白了。你说我完全能够承受这些我完全能够承受这些。就像人家所说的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像人家说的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。对，这样才能体现这种效果来，这样才能体现出效果来。才能让外星人唤醒地球人。这样才能让外星人唤醒地球人。好，那你就不用担心这个事，而不是自己病倒，而是高兴来迎接他才对好，那就这样了